歡迎收睇一節風暴消息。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現正生效，表示本港吹東南風，平均風速每小時63公里或以上。喺下午2點，颱風蘇拉集結香港之西南偏西約230公里，即喺北緯21.6度、東經112.1度附近，預向西南偏西移動，時速12公里，橫過廣東西部沿岸海域。睇大船路徑圖，蘇拉嘅中心附近最高持續風速為每小時120公里。隨住蘇拉進一步遠離香港及減弱，本地風力正逐漸減弱。天文台會喺下午4點20分改發3號強風信號，但蘇拉相關嘅雨帶仍影響珠江口一帶，海面仍有大浪及湧浪，應該沿岸邊切勿進行水上活動。喺過去1小時，昂坪、大老山及塔門分別錄得嘅最高持續風速為每小時77、66同埋60公里，最高陣風分別超過每小時97、84同埋75公里。預測初時吹烈風程度東至東南風，稍後風勢逐漸減弱，密雲有狂風驟雨及雷暴，海有大浪及湧浪。展望明日驟雨減少，隨後1、2日天氣酷熱，部分時間有陽光。睇埋過去1小時最高陣風，有部分地區錄得烈風程度嘅陣風。今次嘅風暴消息報道完畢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